查理，别人说什么我不相信，我只相信你。泰利斯，不好意思啊，我又骗人了。千万不要喜欢上我，我会很困扰。哎，王查理，你想找人打架是不是啊？我早就警告过你，千万不要爱上我。你少在那边自我感觉良好。那你刚才干嘛嘞？你有什么愿望，我什么都可以帮你实现哦。哪怕被困於堡壘，從來習慣到個心碎。王查理，其實我一直都很喜歡你哦。無懼受折磨，也不管對錯，情像是赤裸，錯走過也總親吻過。以後不用跟流星許願了，跟我許願吧，我什麼都可以給你。願你不再遺下我，沉迷在那鐵石心裏，埋在孤單掌心裏，輕唱下。而且，我不是還欠你一個願望嗎？往日是誰根本你不是希望時光倒流，